回到盘面，进一步观察方向，我们赶快来请教现场资深分析师孙一婷，坦克午安。明乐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午安。好，坦克，我们回顾过去这五天台北股市创高拉回的下跌，每一次破底，每一次跌破一道重要关卡，似乎都会下一场及时雨救台股。你记不记得上个礼拜五，原本大家很担心上周五又要大跌，结果呢，MSCI 调高了台股在新兴市场的权重，睽违四年第一次，所以上个礼拜五呢，台北股市就惊险的守住了季线。但是呢，在昨天大跌过后呢，今天大家市场上觉得啊，可能会余悸犹存。还好美股昨天强势的反弹，再加上上市柜的半年报出来之后，大家看到哇，第二季明明就是淡季哦，但是很多公司都缴出亮丽的成绩单，所以上市柜公司第二季的获利呢是呈现双升，呈现强劲的一个成长态势，让大家对于第三季的出货效应又燃起了一线的希望了。所以你怎么看台北股市呢？今天虽然还是压在季线之下，后续有财报的加持，有旺季的加持，有没有机会快速的向上收复？对，我觉得刚刚明乐说的很好，就是财报是不错的，但是快速两个字呢，我心里可能比较保守一些。怎么说？因为我们知道昨天那一根线贯破季线之后呢，其实今天哦呈现一个在这个黑线附近的一个横盘，就是昨天那一根黑棒呢，你会发现今天的涨跌都在这个里面哦，就呈现一个孕育线。那这部分呢，其实还要时间观察。那我们投资朋友可以先以昨天那一根黑棒哦，什么时候能够站上去为一个观察指标。那这里的短线上的操作其实跟财报还是有关，因为我们知道财报公布到昨天为止嘛，那刚明乐已经提到了第二季的话其实呈现一个双升的格局哦，呈现一个升温，就是比大家预期来的好。那其中呢有几个观察点值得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哦。首先呢，其实就是运输股表现的真的比大家预期来好很多哦。大家有没有想说电子是淡季啊怎样怎样的时候，没想到海运跟空运呢成为一个财报的黑马。昨天跌104点的时候呢，长荣航直接跳空哦，往上攻击。然后呢，因为他第一季赚了这个0.09，第二季赚0.79，多赚了这个0.7元。所以今天的话呈现一个续攻的格局。如果我们拉下来看，你会发现这一次刚好是在一个 KD50 以上往上交叉的位置。就是说一般 KD 交叉的时候呢，我们要先观察在50以上还是下，往上的时候呢，往上攻的几率就比较大哦。那除了这海运之外呢，空运哦也是个亮眼的成绩单。因为 Q1 的话像长荣航空亏损，但是第二季的话由亏转盈哦，所以这里的话今天的整个航运股运输股的话，空运海运成为一个财报的指标哦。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在于一些这个统计数据，就是因为我们知道每次都会讲谁赚最多啊，谁年增率最好啊之类的哦。那今天媒体报道了两个部分哦，跟大家做一个追踪哦。首先呢讲说年增率5%的哦，可是我要提醒大家哦，获利的部分啊不见得是真的都靠本业哦，是这要格外小心。像昨天我们跟大家提到的，像8054的安国，你会发现昨天不是涨停吗？今天呢，相对也是强一些，但是呢，看到没有像昨天那么强，为什么？因为其实一部分是业外的收益哦。那像这里的话，我们来看，像排名里面第一名的那个4303的信利，大家应该没听过，代号也没听过，但是为什么可以赚16.99元？是因为他卖子公司哦，处分了中国东莞子公司。另外像8913的这个全权呢，大家可能没怎么听过，但是它是卖西门町的一个大楼，所以这里的话提醒大家说，获利好不见得是这个本业的话，那反正要小心，甚至没有成交量。所以说我们不懂为什么这个大部分的人要太关注这个相关的这个成长率哦，因为这里其实关键还是在本业，因为他可能就爆冲这一季，对，就爆冲这一季又打出原形。对，明乐说的非常好，但是有几个部分的年增率还是值得观察的哦。像 GIS 正规军，我们知道上半年赚得不错，那这里可以观察是在于说，下半年进入手机旺季之后，它的 KD 值已经回到50附近了。那50附近呢，我们要观察什么时候往上勾，勾上去很可能是往上再攻一波的讯号。但是值得一提的是，在这个表格里面有一档股票叫做4502建信哦，今天也是相对强势。那建信其实很有趣的是在于，建信呢，它是一个车。那个轮圈的公司哦，那先前呢，他办了一个私募的对象啊，有一位先生叫做这个石承泽先生，他是谁？其实他就是巧星的总经理哦。你会发现，巧星呢一样做轮圈的，今年是呈现一个拉回，但是呢，在建信的话呢，反正呈现一个大涨，为什么？是不是有玄机？后续就可以观察哦。好，那整体而言呢，整个选股的方向还是在于半年报跟 Q3 的展望，像我们一路以来跟大家提到的6116的财经哦，因为他7月份营收月增嘛。那因为整个进入所谓中小型尺寸面板的一个旺季，
所以这里的话呢，今天看到财经又往上走，因为手机真的大陆手机热，然后所谓的这个相关的品牌也在追货。对。但这里其实观察里面，像南亚科也是一样，第三季因为 Q3 的这个低润价格续强，所以也会这个往上走。但是最后我们来看这个像半年报三绿三升的个股里面呢，有一个8359的金居哦，8358的金居哦。金居的话，大家不要忘记它是做什么？它做铜箔的。铜箔是什么？是 PCB 的上游的上游。因为上游是铜箔基板，那上游的上游就是铜箔嘛，对，所以发现如果下半年刚刚提到的财经有手机的旺季啊，全部的手机都要在下半年出的话，那是不是需要铜箔基板？然后铜箔的需求就跟着拉升，所以我们看到这里的话，像8358的金居在这里就呈现一个加温的现象，都可以做年报之间的观察。好，坦克讲到一个重点，现在是手机的出货旺季，今天午盘过后，二线光学族群全面的喷出，再次的喷出呢，或许有一部分是因为昨天野村证券那一份130页的大报告。另外一个原因，我不知道跟今天中午这个消息有没有关系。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最新的画面。iPhone 8呢，昨天传出了它会用腮红金的新颜色，腮红金可能要吸引部分的女性的果粉。那现在呢，确实可以确定 iPhone 8的生产线已经进入紧锣密鼓的量产阶段。昨天呢，有一个专门报道苹果消息的 Apple Insider 网站报道说，大陆的社群媒体微博在昨天 PO 了这样两段的新影片，这两段影片曝光了疑似是 iPhone 8生产线正在量产的画面。好，这两支流出的影片虽然都只有短短十秒，可是画面你可以清楚看到，先生产线上一整排都是疑似新 iPhone 机身背面的垂直双镜头，那生产线上的女工正在进行擦拭的处理作业。另外一段影片则是由数不清的手机背盖密密麻麻的吊在架子上面，看起来相当的壮观。那由于富士康工厂是禁止带手机跟相机进去的，所以有多家的外媒报道推测，影片当中的生产线也可能会是苹果别的组装厂。此外呢，也有一些媒体质疑这个影片的真实性，因为这些女工的制服上并没有富士康的标志，影片当中的手机背盖也还没有印上苹果的 logo。不过呢，背盖上面确实是有预留一个可以安装双镜头，而且是竖直直立双镜头的空间。那这个直立双镜头已经是市场上流传很久新 iPhone 的新设计啦，当然也不排除这可能会是山寨版的产线画面。但是哦，之前呢有一个内部的爆料消息，就是苹果寄给员工的内部邮件说，他们在今年的9月17号到11月4号之间是不可以休假的。如果那个信件是真的，那苹果今年的发表会时间可能就是落在9月17号的前后哦。所以现在距离9月17号新机发表大概只剩下一个月的时间了，生产线确实应该现在是紧密的在进行组装的作业了。那今天看到二线光学族群在盘中是再度的全面喷出，类载板相关的 PCB 族群刚有点到，我们之前也带大家看过 iPhone 8的间谍照片，因为今年呢它内部的设计做大改版，所以它要用类载板来做连接。今天盘中两大块的强势族群似乎都在反映这个 iPhone 8确实已经积极在拉货，你怎么看？对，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呢，不管是不是真假，但是呢只有一个重要的方向，就是说现在手机大厂都在为年底做备货，如果你不是苹果，你是非苹的，你要抢在第三季先做出来。为什么？因为第四季苹果要出来要跟你抢市场哦。所以这里整个手机呢会持续的热下去。那对这里刚刚明乐提到，不管是双镜头也好，或者是所谓的类载板也好，其实这里我要提醒大家哦，所有的产业面的消息我们还是要拉回来整个技术面来做选股哦。为什么？因为你想啊，短短的两三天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产业变化呢？但是呢股价上却有些波动哦。所以我们来看，我们举一个例子哦，我们先前跟大家说哦，这边的华通哦，重点是在于哪里？我们来看这个它的 K 线上是出现什么，出现一个两红夹一黑的格局哦。我们提醒过大家，两红夹一黑呢是多头攻击里面的一个中继讯号哦，还没有结束。看它第一季赚0.03元哦，第二季赚了0.45元， KD 也是从50以上交叉向上。值得一提的是什么？除了它七月营收成长之外呢，现在传出来说，除了苹果可能用所谓的类载板之外啊，三星明年的新机所谓的 S9 也有可能采用类载板，因为类载板是一个新的技术，能够让手机在不增加空间的情况之下，然后容纳更多的一个功能哦，还有蓄电的电池能容量哦。所以这里的话，我们看到今天的话，不管是像
锦硕啊，或是华通哦，都值得作为关注。所以这里的话，我们认为说像类宅板这样的概念呢，其实在提前背后的效应之下，后续都值得大家做追踪。好，时间关系，要先请教坦克，请到这边了。